接下来为您播出法律讲堂生活版。婴儿在医院被偷偷抱走，作案者到底是谁？他们有可能是王玉英派来，王玉英是韩涛的前妻，丈夫否认是前妻所为，廖静牵出惊人秘密。前夫？我跟韩涛没离婚呢。既然没有离婚，他为何要编造谎言？婴儿丢失跟他到底有没有关系？婴儿被盗真相，法律讲堂即将播出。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法律讲堂。南方某城清晨六点，大多数病人还熟睡未醒，一串急促的敲门声惊醒了值班护士。一个40岁上下的男子焦急地喊着说，快来人呐，我的孩子丢了。听到来人的这句话呀，值班护士感觉当头就一盆冷水啊，惊得一身冷汗呢。他心说，这不可能啊，这自己值班要是丢了孩子那还得了。他马上就跑到婴儿室去查看，可是他推开门一看呢，发现12床那名男婴他确实。由于事出突然呢，值班护士立即向医院的张院长进行了汇报。这听说男婴被盗，这张院长哪敢怠慢呢，赶紧组织医护人员四处去寻找，同时向警方就报了案了。110指挥中心接到报案之后迅速出警，并调取了医院的监控录像，发现当日凌晨00:56，一对中年男女怀抱着孩子从楼道走下来，径直就离开了医院。看着视频，民警让被盗婴儿的父亲进行辨认。这婴儿的父亲韩涛呢，扫了一眼画面，哎，说不认识，从来没见过这两个人。这民警再次提示韩涛啊，说你仔细辨认一下呀，这两个人那就是盗走你孩子的嫌疑人呢。这韩涛又看了两眼，坚定地说不认识。这办案民警呢，又调取了街对面的治安监控视频，发现这两个中年男女啊，他不慌不忙的从医院离开之后啊，步行到附近的一个小区就消失了。于是这办案民警呢，又马上进入小区去调查，可是发现呢，这个小区啊，它是一个老小区，它没有监控视频，犯罪嫌疑人的去向呢就此中断了。面对这种情况啊，大家都心急如焚呢、婴儿的父亲韩涛那更是焦急啊，他抓挠着头发，哎，哭喊着他那不幸的儿子。突然呢、他站了起来，指着张院长就说了，说都是你们医院的错，我孩子出生还不到一周呢就被人偷了，找得回来咱们就算了，找不回来我跟你们没完。这张院长一听啊，愣了一下，说您别着急呀、咱们呢还是找孩子要紧，等孩子找到了，事情查清楚了，说该我们承担责任，我们绝对不会推脱的，你放心。这在场的办案民警呢，那也安慰着韩涛，说您别着急呀、我们一定会全力以赴的帮你把孩子找回来。在院方的表态和民警的劝说下，韩涛慢慢冷静了下来。可是婴儿现在杳无音讯，抱走婴儿的那两个人韩涛也不认识，到底该去哪儿寻找婴儿呢？民警决定先从监控录像着手展开调查，很快他们就发现了一些疑点。这通常啊，从医院盗取婴儿，这犯罪嫌疑人呢，他一般应该啊都会前期踩点，找寻到目标之后呢，然后伪装易容下手。但是从这监控录像上来看呢，并没有发现犯罪嫌疑人在作案前有踩点的情况。另外根据办案经验呢，这犯罪分子偷盗婴儿啊，他一般是为了好转手，他选择的目标啊一般都是男婴，而医院当时有6个孩子，那有男孩也有女孩，这中年男女进医院之后呢，他并没有四处的查询，哎，而是径直的走到12床就抱走了这孩子。从这调取的监控录像上来看呢，这民警发现案发后这对中年男女啊，他并没有急匆匆的搭乘出租车迅速离开，而是从容不迫的步行离开，毫不慌张。这种种疑点呢，
给这起南瀛失窃案蒙上了一层薄雾。办案民警分析啊，这犯罪嫌疑人他能准确无误地判断出婴儿的所在，并且逃走时从容不迫，那除非是心理素质特别强的作案老手，要不那十有八九就是熟人作案。但是啊，这被盗婴儿的父亲韩涛呢，却坚称不认识视频中的这两个人。这办案民警呢，他不得不把注意力转移到了婴儿的母亲李小丽身上。难道是这李小丽得罪了什么人？于是啊，这办案民警就让孩子的母亲李小丽对视频进行辨认。这被盗婴儿的母亲李小丽啊，看上去比较年轻，也就20岁上下的样子。他仔细的查看着这监控视频，并且啊还不断的要求重复播放，可是啊他仍然没有看出这犯罪嫌疑人他到底是谁。最终啊他遗憾的摇了摇头说不认识。但是这李小丽呢恍惚之间啊好像想起了什么，他对办案民警就说了，说虽然我不认识这两个人，但是啊他们有可能是王玉英派来的。这民警迟疑了一下，说王玉英，这王玉英是谁啊？这李小丽说呀，王玉英是韩涛的前妻，这前两天知道我生孩子还过来闹过一场，后来呀被老韩打发走了，他可能是恨我嫉妒我，就把我的孩子偷走了。听了李小丽的话，韩涛的情绪变得非常激动，并立即进行反驳。他表示自己跟王玉英已经离婚，他绝对不会再来闹事的。那么韩涛的前妻王玉英跟婴儿的丢失有没有关系呢？而韩涛的反应又为什么如此异常呢？听着韩涛跟李小丽两个人的对话，这民警发现啊，这两口子的年龄相差那接近20岁，那是典型的老夫少妻啊。这要说起这韩涛啊，还着实不简单啊，这40多岁的人了，早在农村呢就结过婚，老家呀还有3个女儿。这10年前呢，他外出打工，哎，学的是厨师，就一直啊在餐馆打工。后来呀，这就结识了餐馆服务员李小丽了。这虽然他们年纪相差接近20岁，这韩涛啊还结了婚，但是韩涛啊却很了解这女孩子的心思，对李小丽呀那更是关怀备至啊。渐渐的呀，这李小丽对韩涛那就有了好感了。这韩涛啊还跟李小丽说，说为了能跟李小丽在一起，他跟前妻啊已经离婚了，孩子归前妻抚养，为此他还支付了一大笔钱作为补偿，并且啊这韩涛还主动发誓自己这一辈子都会对李小丽好的。就这样呢，虽然家人反对，但是李小丽啊还是义无反顾的和韩涛生活在了一起。当然因为这件事情他跟家里人也都决裂了。之后这两个人呢很快在一起就同居了，并且生了一个儿子。这办案民警啊虽然对他们情况进行了了解，但是还是没有理出什么有价值的线索。在目前暂时呢那只有王玉英这一条线索了。民警啊还是觉得呀应该去走访一下王玉英，找寻相关的案件线索。这韩涛一听民警要去找王玉英啊，那就急了，说王玉英不可能干这种事儿，你们这样只会耽误破案，到时候我的孩子恐怕就救不回来了。说着呢，这韩涛啊一屁股就坐在椅子上，哎，双手捶打着这椅子。但是对于办案民警来说呢，任何线索那都有可能影响案件的侦破，所以呢他不可能轻易的放弃。最终啊民警们还是决定去找王玉英，向他了解相关的情况。警察千里迢迢去调查韩涛前妻，不料却发现惊人秘密。这王玉英一愣，我跟韩涛没离婚呢。原来婴儿竟是韩涛的婚外私生子，这个消息又将引出怎样的内幕？韩涛告诉我说那女的她丈夫不行，所以呢想找韩涛啊借个种。这事成之后呢给10万块，对妻子谎称借种挣钱，又向情人隐瞒离婚事实，这个满口谎言的男人是否跟婴儿丢失有关？婴儿被盗真相，法律讲堂正在播出。
这经过七个多小时的车程呢，办案民警到了韩涛的老家，找到了王玉英。然而事情似乎并不像韩涛说的那么简单。民警对王玉英进行了询问，说：“王玉英啊，你前夫韩涛的儿子丢失了，孩子的母亲李小丽说你曾经去过医院，你知不知道这件事情啊？”这王玉英一愣，说：“前夫，我跟韩涛没离婚呢，这怎么就成了前夫了？我是去过医院呢，但是我去的时候这孩子还没生呢。你说孩子丢了，那钱不就打水漂了吗？”听到这话呀，这办案民警一愣，又继续问王玉英，说：“你说什么钱打水漂了？”这王玉英啊，脸一红，不好意思了，说：“这本来呀，这家丑不可外扬，但是这事儿呢，现在你说也不能不说了。这刚开始啊，我以为这韩涛在外边有了别的女人呢，这还怀了孕，所以啊，曾经到医院闹过。但是呢，韩涛告诉我，说那女的她丈夫不行，哎，所以呢想找韩涛啊借个种，哎，就想要个孩子。这事成之后呢，给10万块。这本来你说这事儿呢，咱是死也不能答应的。但是你看看我们家这条件，我一个女人带着仨闺女，哎，这不韩涛后来就答应了吗？现在这孩子他刚出生就丢了，你说那人家还能给我们钱吗？”听完呢，这民警沉思了一下，对王玉英就说了：“说我想你跟你丈夫之间啊，有些事情啊，还不是十分太清楚。据我们了解啊，孩子的母亲李小丽，她可并不是什么富婆，也没有什么丈夫。”听到这句话呢，这王玉英显得很惊讶，说：“你说什么？”这王玉英一拍脑门，回过神来了，这脸气得煞白呀，说：“好你个韩涛啊，不要脸的东西！做了见不得人的事儿，还把我当猴耍，看我不打死你！”然后呢，他就开始拍着大腿哭了起来，哎，说自己这命苦，嫁了一个负心汉。这办案民警呢，见状啊，安慰了几句，然后就离开了。通过对王玉英的调查，民警觉得案件变得越来越复杂。韩涛左右逢源，在家里把妻子王玉英骗得团团转，在外边把情人李小丽哄得死心塌地。而既然王玉英跟案件没有关系，那么唯一的线索也就断了。就在民警一筹莫展的时候，偷孩子的嫌疑人竟然在医院出现了。民警听说这一情况，那迅速出警啊，赶到了医院。但是赶到医院之后呢，这办案民警啊，意外的发现啊，那个女人她竟然拉着韩涛的手说话呢。就在同时啊，这韩涛也看到了办案民警。只见啊，这韩涛啊，一把就推开了那女人的手，喊了一声说：“姐，快跑！”这一下呀，让现场的情况他一下紧张了起来。可是还没等那女人反应过来，这民警一个箭步就冲上去，就扣住了那个女人。这面对着民警啊，那个女人呢，一脸无辜，哎，好像根本就不在乎怎么办民警，哎，转过身来继续跟韩涛说话，说：“孩子现在高烧不退，你得赶紧给他送医院呢。”说着呢，就拉着韩涛啊就往家里走。这民警也感觉到这情况危急啊，就跟着那女人啊一同到了他们家里。这映入眼帘的是破旧的瓦房，屋里炕上呢还放着一个哭闹不止的婴儿，这孩子啊脸脏得紫红紫红的。而在屋里看孩子那个人呢，正是两名犯罪嫌疑人中的那名中年男子。这情况危急啊，这也容不得多说了，民警啊赶紧抱起孩子上了车，就直奔县医院。这孩子送到医院的时候啊，已经39度高烧了，有了肺炎的前兆。医生说这孩子出生还不到2周，这高烧很严重啊，再晚一点就有可能引发其他并发症啊。这好在啊抢救及时，已经转危为安了。此时大家悬着的心终于放下了，而民警首先回过神来，
本来破案的线索已经中断了，可现在抱走孩子的犯罪嫌疑人却自己出现了，于是民警立即展开了讯问。没想到这个女人的回答却让在场的人都大吃一惊。这民警问呢，说你知不知道这韩涛的孩子被偷的事情啊？这女人呢一脸疑惑，说孩子没丢啊，一直就在我们家呀。这民警没想到这犯罪嫌疑人这么理直气壮的回答呀，又继续问说那你为什么要把孩子给偷出来呢？这女人手一摊，哎，说你们这警察怎么这么说话呀？谁偷了？这孩子是我弟弟的，是我弟弟让我抱回家养两天的。说着呀，他又转身拉了一把韩涛，说你不是说那女人想要利用这孩子要挟你敲诈你钱吗？这怎么警察反倒找到咱们身上了呀？此时啊，这所有人的目光都投向了韩涛，而此时的韩涛呢，脸憋得通红啊，他一句话也说不出来。这经过讯问呢，韩涛说了实话。为甩掉情人和即将出生的孩子，他想到一个两全其美的办法，那就是借着婴儿丢失嫁祸医院敲诈钱财。荒唐的计划还未实施便已败露，这是否构成犯罪？这虽然诈骗没有实施，但是这犯罪意图是客观存在的。一场自编自演的婴儿偷盗案，最终会以怎样的结局收场？婴儿被盗真相，法律讲堂正在播出。原来呀，这韩涛跟李小丽认识的时候啊，那早已经结婚了，并且有了三个孩子。他与李小丽相处啊，其实从一开始就不想对李小丽负责，可是他没有想到这李小丽竟然怀孕了。那韩涛呢，那自然不希望这孩子生下来呀，于是啊，他就列举出来种种不合适生孩子的理由，以劝说李小丽打掉孩子。可是别看这李小丽她表面文弱，心里啊她却主意正得很，她下定了决心，那一定要把这孩子给生下来。可是这凭韩涛的经济能力，他哪能养得起这孩子？这又没有别的办法说服李小丽，所以呢，他最后灵机一动，想到了一个两全其美的好办法。哎，他既能获得一大笔钱，又能借机把李小丽给甩掉，那就是借着婴儿丢失嫁祸医院敲诈钱财。可是这件事情光靠他一个人他做不成啊，于是啊，他就联系了老家的姐姐姐夫，谎称这李小丽想借着孩子要挟他，企图拆散他家庭，敲诈巨额的分手费用。这姐姐姐夫呢，虽然平时啊看不惯韩涛的为人，数落了他老半天，但是啊，那又出于维护弟弟家庭和睦，哎，最终呢还是答应了把孩子接回来。同时呢，这韩涛啊反复叮嘱着姐姐姐夫，说千万可不能让妻子王玉英知道这件事情啊，要是这王玉英知道了，那肯定得跟他闹离婚呢。所以这件事情啊，那可一定要保密啊。但是这出乎韩涛的意料啊，在实施计划之前啊，他妻子王玉英啊不知道听哪儿听说了这件事情，他竟然跑到医院大吵大闹。这韩涛呢，为了保证这计划能顺利实施啊，就安抚着这王玉英，编出李小丽啊想借精生子这个谎话，并且一再向王玉英表示他所做的一切啊，那都是为了家里啊，等孩子生了，哎，拿上钱啊就回家。这王玉英虽然很气愤呢，但是一想到韩涛这么做那也是为了这个家呀，况且现在木已成舟啊，现在说什么都晚了，他就只好忍了下来。这个意外就这样被韩涛给化解掉了。这孩子被偷，医院报警，本来呀，这也在韩涛的预料之中，但是他没有想到啊，这李小丽会认为是王玉英把孩子给抱走了，而这一线索呢，却又指引着民警回到了老家。这本来以为啊，这打个马虎眼就能过去，却没想到啊，这民警啊，
会不远万里的来到老家去调查情况。这韩涛啊，本来呢抱着一丝侥幸的心理，哄骗姐姐姐夫，哎，说这李小丽呀、因为找不到孩子而报警，叮嘱姐姐姐夫呢千万可不要露面。但是啊，这天网恢恢，疏而不漏啊，韩涛自以为这一切都安排好了，却没有想到啊，这刚刚出生的婴儿因为在路上遭受了风寒，高烧不退。韩涛的姐姐情急之下就来到医院来找韩涛，哎，结果呢被办案民警抓了个正着。就这样，韩涛用他刚刚出生的儿子作为诈骗的筹码，先是欺骗了妻子和情人，然后又哄骗亲人参与诈骗，甚至连警察也被他骗得团团转。可是再完美的谎言最终都会被揭穿，韩涛将会为自己的诈骗计划付出怎样的代价呢？讲到这里呢，真相大白了。韩涛自导自演的这场婴儿偷盗案，本来打算借此诈骗医院，然而呢，办案民警却在韩涛实施诈骗之前就已经全部发现了案情，侦破了案件。那么在这种情况下，韩涛是否构成犯罪呢？是不是这犯罪行为没有实际实施，就不用承担责任了呢？好，在这里啊，我们就来了解一下我国刑法中的一个法律概念，犯罪预备。根据我国刑法规定，犯罪预备是指为了犯罪准备工具、制造条件。也就是说呢，在犯罪实施之前，为犯罪的顺利实施创造条件、排除妨碍，以达到顺利实施犯罪的目的。比如在本案中，韩涛为了实施诈骗，先是诱骗姐姐姐夫将婴儿抱回老家，之后呢又虚假的宣称婴儿丢失，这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顺利实施诈骗活动所做的准备工作。但是由于案件侦破，使得他的诈骗计划未能进入到实施阶段。这虽然诈骗没有实施，但是这犯罪意图是客观存在的，主观方面是险恶的，并且啊，这种犯罪预备行为呢，实际上它也是具备社会危害性的。比如在本案中，这韩涛的犯罪预备行为就导致了警地资源的浪费，并且扰乱了医院的正常医疗秩序。所以啊，这预备犯它也是构成犯罪的，那么法律规定呢也是需要承担责任的。但是啊，毕竟呢这犯罪行为还没有实际的实施，社会危害性呢较轻，那么刑法规定啊，预备犯是可以比照既遂犯从轻、减轻或者免除处罚的。那么经过综合考量呢，由于韩涛的诈骗行为还处在预备阶段，实际上呢也没有造成非常严重的后果，社会危害性呢较轻，所以啊决定免除其刑事处罚。但是这并不意味着就可以不用承担任何法律责任了，因为他的行为啊严重扰乱了正常的医疗秩序，给医院造成了恶劣的影响，同时啊也造成了警力资源的浪费。那么依据治安管理处罚法的规定呢，他被处以15日的行政拘留以示惩戒。案件终于有了结果，在拘留所的几天，只有妻子王玉英给韩涛送过一次生活用品，之后再也没有人来看过他。此时的韩涛悔不当初，他不知道自己还能否得到妻子的原谅，他更不知道该如何面对情人李小丽和刚出生的孩子。当他回到他跟李小丽共同承租的出租房时，发现已经人去楼空了，只在门缝里发现了李小丽留下的一封信。韩涛打开信，上面只有短短的几句话，说你知道我是那种宁为玉碎不为瓦全的人，我当初跟家里闹翻了和你在一起，是因为我觉得你是真心爱我的，咱俩能好一辈子。然而这次我看清楚了，我不能再忍受欺骗的感情和满嘴谎话的你。
你也不配做孩子父亲，我走了，不要来找我。李小丽看到这里呢，这韩涛不由得落下了眼泪。他怎么也想不到，当李小丽真正离开他时，他会这样的心情。甩掉李小丽本来是他计划的一部分，然而计划失败了，但是目的还是达到了。可是此时的他却怎么也高兴不起来，他想回家，但是他又不知道该如何面对妻子王玉英，更不知道该如何去面对他那三个还未成年的女儿，同时他更不知道怎么和姐姐姐夫说对不起。他独自一个人在火车站徘徊，不知道该何去何从。15天的行政拘留对于一个骗子来说并不是非常严重的处罚，然而一辈子被至亲至爱的人认为是骗子，却是沉痛一生的教训。没有一个谎言是圆满的，但凡谎言终究有被拆穿的一天。过分透支别人的信任，最终只能以众叛亲离惨淡收场。好，感谢收看本期的法律讲堂，咱们下期节目再见。父亲在工地上突发重病，有人竟提议放弃抢救，是否属于工伤还真的跟死亡时间有关，超过48小时死亡的就不算是工伤了，工伤赔偿可高出几十万元，儿子会为此放弃抢救父亲吗？那不成了杀死父亲的凶手，自己还算是个人吗？父亲最终不治身亡，他能否拿到工伤赔偿？救不救父亲？明日播出。